官人，且留步听我诉说。我本是山中修炼的狐妖，一心想成人，谁料那日出门觅食，中了猎户埋下的陷阱。朦胧中，见一书生前来，将我救下，带回家中养伤。我动弹不得，心中却满是感激。原想待身体康健，便助他求取功名，以报救命之恩。没成想，那书生南柯一梦。梦醒后，将我残杀，留下孤魂不散。我苦苦寻觅，才知他遁入空门。世人总说人妖殊途，再见到他，我才知道，怕妖的人比妖更可怕。